，App 主花了1年做了一台电脑桌，这就是他做好后的样子。由于功能较多，先从电脑这边给你们介绍吧。电脑采用的是油冷散热方式，上面装有一块透明屏幕。电脑背部装有油泵，为电脑散热的同时，也模拟了河水的流动。流过桌面的冷却液将由下方油泵输送到上方铜管进行冷热交换，之后回流到电脑。而真正给这台电脑做降温的是这一台制冷量为4500瓦的空调外机，它只要略微出手，温度就能爆表。制冷只是其中一项，真正要它做的是冬暖夏凉。冷却油循环的同时，能把一部分热量传递给上方桌板，温度合适，那我编辑视频的时候就能睡更香了。上方摄像头可以监测你有没有在办公，以开启制冷或制热。同时，摄像头也连接了桌面电脑，以自主控制步行点击的位置。滑块上的无线充电模块，我装了2个线圈，一个可以像电磁炉一样给铁杯加热到40度，这样就能随时喝到热茶了。2个线圈的模式切换也是由上方摄像头识别控制。模块优先给手机充电，当全部手机充满之后才会给茶杯加热。然后我觉得这么大一个桌子就一个无线充电模块，好像少了点什么。那么我们建一个桌面充电站吧。说干就干，找了2个大功率充电模块，正好想到了轻轨列车用的超级电容，一个就相当于10节18650电池，我用了5个，瞬间充放电能达到13500瓦，听着挺夸张，但正确使用比锂电池还安全。接好后就能给充电模块进行供电，共有13个接口，也是非常够用了。旁边屏幕可以显示充电及功率。还是觉得这电脑桌太过于无趣，于是装上磁悬浮方舟反应堆，边上能充电也没啥好玩的，对吧？那我如果说方舟反应堆的点亮方式是由高达手部脉冲套发出脉冲，打到美国队长盾牌，由盾牌反射到方舟反应堆中心，荧光片转换出7000K 色温的高亮白光，这还差不多吗？再看一下晚上发光的效果也是蛮亮的。回归本质，它是一台桌子，就要放一些物品，我给它做了2个悬浮置物架，这样就能配合它有3个不同的档位。高档位隐藏置物架，挺直腰板看看书挺好的。中档位展示摆件，工作高度也正好。低档位展示所有摆件，叫朋友喝个茶也不错。看到这里，想必你们也发现了这么多设备，为什么没有看到控制开关？其实我是想办公累了，可以看下远方的船和自己制作的这些风景，就能放松很多。装了开关，那不就破坏了风景？然后我就想到了网络开关，由手机控制或者桌面电脑接收传感器信号自主控制。后期桌面电脑将接管全屋智能，命名红后。